但至于鼻咽癌到底是怎么会发生的，其实这还是一个很大的疑问。在台湾还是属于蛮多的一种癌症，跟欧美比起来，台湾的鼻咽癌是相当多的。是不是台湾的环境啊？因为我有听说，就是有小朋友啊，在台湾呢，可能鼻子常会不舒服啊，然后把他带到国外去，这种症状忽然间就不见了，那是环境的问题吗？确实，就是说从个鼻炎的观点的话，台湾这方面的空气可能跟欧美、加拿大的空气可能就差很多的。我们台湾空气的微负粒子可能是相当高，在欧洲或美国或加拿大比较空旷的地方，它空气是相当纯、相当干净的，不受污染的。所以相对这种的状况就比较不容易发生，就是比较不会复发，对不对？对，其实也不一定，就是台湾人、广东人移居到美国去，他们鼻咽癌的发作率还是比美国人发作的还高。这也是属于基因的问题嘛？对，它有部分是基因的问题。这也蛮麻烦的。所以等于是，那好了，我们既然知道说有这些症状的话，那我们如何来从我们的一些治疗上，或者是从我们的生活习惯上，或者是从哪些方面去可以来提前发现，然后做一些比较好的治疗，或者是改善这个状况的发生？其实这也很难基本上对于疾病只有2种方法，一个叫预防，一个叫早期发现。对，预防的话常常也很难预防，就是说我们可能利用我们的生活作息，其实很多早期的癌症我们的免疫力都可以去把它给解决的。所以如果我们的免疫力都是很好，都是有正常的作息还是什么，我们免疫力还是对很多早期的癌症会先把它给毁灭掉。所以就是这方面是很重要的。早期发现呢就要看自己了，所有的疾病都会说话，都会跟你说话。如果你觉得有一点小症状哪里不对劲，你一定要提早发问。其实有某部分的病人他真的是不发问的，就是闷住自己的疾病也不管它这样子。对，这种病人真的是很多。有的人他觉得忍耐是一种美德我这种小问题可能没事其实都不是这样子。你有症状你应该提早去发问，身体都会跟你讲你在早期你就去找到一个细心的医生去看那个鼻咽部的话，其实这个很多在早期都可以被发现的。对，所以点是像鼻子啊、喉咙还有耳朵，其实它是相通的嘛。所以点是其实你哪一个地方其实有一些症状，基本上就应该要给医师做一些了解和诊断，才知道说原来是哪个部分出问题。因为我知道感冒其实有时候会除了鼻子不舒服，甚至还会发生就是中耳炎，这也是因为细菌跑到耳朵去了。对对对，中耳炎大部分都是细菌顺着这个那个耳咽管跑到这个耳朵里去了。对，所以等于是其实这部分其实都是相通的，就像刚刚前面医师有讲到，其实也会侵蚀到我们的眼睛，就是这几个地方其实都是有相通的，只要有个部分没有照顾好，严重的话就会侵蚀到其他的部位。对对对，所以那有些是季节问题的变化，它会在哪个季节哪个东西会比较容易好发嘛？有分季节性嘛？其实我们耳鼻喉的疾病很明显跟季节有关，好像跟巴厘岛旅游一样天气好就人很多天气冷就那个我们耳鼻喉刚好相反，天气冷那个黏膜都会比较膨胀，比较膨胀就比较容易阻塞，耳鼻喉真的就比较容易会有问题。那我想要再请教一下，就是说还有一种所谓的鼻子的恶性肿瘤，它跟鼻咽癌有一样吗？不一样。我说过鼻咽它的部位就是在那个鼻子比较深的，已经过鼻子在后面空气要转角下去那个地方叫做鼻咽。鼻癌现在很少了，非常少了，可是呢它还是可能发生的。它譬如说我说过了，刚刚我说过譬如说在装潢的那些要吸入一些杂物的东西，对，吸入一些杂物，尤其是木屑，它确实有致癌的一些因子。所以这种有些特殊吸入性的这些的工作者的话你要特别注意。如果鼻子有单侧有臭味，如果鼻子单侧阻塞，单侧形有血丝，或者单侧有的人脸部会麻，有人甚至眼睛一个眼睛突然比较不会动，这个就要赶紧去看医生了。所以等于是有很多的征兆可以提前做预防和做一些提早做治疗的一个方法。那有没有就是医师提供一些建议，就是说像我们鼻子该怎么样让它就是除了不要吹到冷风之外，有没有一些保养它的一些小方法呢？我觉得对鼻子最好的一件事就是运动。
你在运动，你刺激那个交感神经的时候哈，鼻子就比较不容易膨胀。所以有运动的人，他鼻子基本上都是畅通的。如果鼻子常塞的人哈，你在门诊我去问他们基本上都没运动。不运动的。对的，所以有运动的人哈，他鼻子那个收缩会比较好。第二个呢，你可能要自己注意空气的品质。我看很多人吸烟其实就是一个很坏的示范跟习惯，所以我都会跟这些人讲说，你就减少这个空气污染嘛。有些人骑车还是在外空气不好的地方，他也不戴口罩。其实这些灰尘、这些微粒子都是吸进去的。它第一个就粘连在这个鼻子的黏膜上，所以你如果能在第一时刻保护自己，你一定只有你自己会保护自己，别人不会帮助你的。所以你一定要把自己保护好，这样你这里就比较不会受伤。对，那还有就是说，像当我们有刚刚前面有讲，当我鼻子有化脓啊，我们是不是要强迫把它擤出来？因为我觉得很多人的习惯不晓得这样正不正确，就是我想要因为我不舒服，我想要把它擤出来，可是擤出来还是会有，那擤到最后鼻子都流血了，到底这样动作到底对不对？其实擤出来倒吸都可以的。我觉得鼻涕还是擤出来的舒服，因为用鼻子呼吸还是比较舒服的。我常看到有些病人鼻子完全都塞满了都是鼻涕，真的是很辛苦的。如果有适当的治疗，或甚至有医生帮你清理干净，这是很舒服的。就是让医生去帮你把那个东西吸出来了，那可能就是你减少你一直用力去擤出那些鼻涕，那可能会造成鼻子的一些可能会受伤。有时候擤鼻涕它那个力道因为擤鼻涕的空气是来自于肺部，用力冲出来，然后再从鼻孔这里给喷出来。但有人擤鼻涕那个力道太强，这个空气上来的时候，它会有一点灌进那个耳咽管，所以擤鼻涕擤太用力偶尔会引起一些中耳炎的问题。所以我觉得你擤鼻涕那个力道适可而止就好，千万不要说太用力。有人擤鼻涕真的是太用力了。有一种人呢，他打喷嚏会故意憋住。对，就是因为不好意思打那么大声，这样子怕那个干扰到别人，或是喷那个什么口水或喷出来，大家不敢打喷嚏。对啊，我觉得咳嗽打喷嚏还是一种自然，打喷嚏是一种自然清理鼻子里面东西的一个方法。所以你就让它自然的这样打出来。当然你要鼻子、嘴巴捂住，然后用个卫生纸盖住，这样是一个礼貌，也是比较卫生。可是把这个憋住这个事是不好的。真的反而会有一些可能本来它要排出身体自然反应要排出一些脏东西，你又把它憋住，那东西又排不出来，而且你所增加的这个那咽喉部这个压力又很大。所以对这边也不好，对不对？对鼻子也不好，对不对？对，还是自然而然把它打个喷嚏出来是最好的。对了，所以只要我们优雅一点就好了，让它自然有发出声音没关系。那擤鼻涕就是最好是不要两个鼻子一起擤，对不对？要一个压住一个嘛，是这样吗？其实都可以，只要你不要太用力，因为你在太用力的时候，它自然而然就会那个压力有点那个空气会灌到这个耳咽管里去。有的人擤太用力，耳朵会不舒服的。对，所以今天我们讲了很多一些小的方法，在节目最后呢，是不是请医师呢再跟我们的观众朋友做最后的叮咛？其实鼻病是我们都是常见的一些毛病。如果你鼻子有些小症状的话，你要找一个有经验的耳鼻喉科医生，他就会帮你分析你是否是有结构上的一些问题，或者你有些体质上的一些问题。如果有一些譬如说血丝啊，或者是单边塞啊，或者说有一些痛的一些问题的话，你一定要提早去找医师看是不是请求他用内视镜帮你照一下内部。因为有时候这种鼻咽癌啊，或者有些比较严重的毛病在早期他身体都会跟你说话的，你一定要在第一时刻然后去找到他。如果找到的话那很好，早期治疗几乎都是非常好的。但大部分的病人真的都不是这样子，所以我是这样的叮咛各位，就是说千万不要忽略你的健康。OK， 那也非常谢谢我们的曾医师来到我们现场，跟我们分享这么多的这个资讯。那在节目最后呢，我们要进入我们今天的健康多一帖，由我们钟医师呢跟大家来介绍，如果你有鼻子上面的一些问题，如何透过按摩穴道，还有包括吃一些养生的汤方来做一些改善。我们来看这段健康多一帖。